U18 亚洲青棒锦标赛超级循环赛的第一天，马上就要上演中华队交手日本队的传统好戏。Team Taiwan 推派古堡加商的墙头陈木恒挂帅先发，对决50军的优质左投藤田留生，两人较劲意味浓厚。先手的日本这边，藤田前三局没有被敲任何安打，另外送出两次三振，尤其是 K 掉旅美加盟道奇的强打柯敬贤。但中华队不甘示弱，陈木恒同样没有挨任何安打，也飙出两张老 K， 率领球队一路紧咬着，0-0僵局。然而中华队在球赛过程守备并不稳定，三局下曾冠杰出现爆传，给了日本得点圈进攻机会。今晚后续陈木恒解围力保不失，但却中下引诱。四局上中华队打击找到突破口，开路先锋刘成佑先选到保送，接着主力重炮柯敬贤发挥缠斗能力，同样靠四坏球战胜垒包。随后轮到日本队主轴，二垒手高山玉次郎守备失误，给了中华队一出局满垒的 得分大好机会，可惜剧情急转直下，张兆宏打成内野高飞必死球无法建功，而曾冠杰中间方向的强劲滚地球眼看就要穿越防线没有问题，但二垒跑者柯敬贤却闪避不及，球打中他的后脚，因此遭判定出局。中华队从可能的两分领先转变为一分未得，无功而返。比赛来到六局下，中华队碰上乱流，第二任投手林伯俊先是被日本守名打者山田真南斗敲出团队这场 比赛第一支安打，接着在处理触及短打上又发生传球失误，出现无人出局一三垒有人的失分危机。日本彻底遵行小球战术，采取强迫取分。这个半局只出现一支安打，却有效换回分数，取得关键的一分领先。尽管中华队这战投手群表现已经很出色，先发陈木恒四局无安打50分，用49球只需要休息一天，决赛日还能登板。接替的林伯俊投两局也就只丢这么一分。无奈日本 队也不遑多让，藤田留生缴出4.2局50分成绩单，负责关门的板井辽更是关键， 2.1局封锁中华队打线，送出3 K， 也包括赏给蔡胜杰的再见三振。中场日本就以1-0弃走中华队，在超级循环赛拔得头筹。未来体育台综合报道。 U23世界杯在中国小型开打，中华队预赛第一站交手强敌韩国。台湾好手们刚开赛就有所斩获，就从开路先锋刘俊伟这支安打开始，这一棒扫向左外野深远位置，脚撑不错，刘俊伟一口气来到二垒得点圈。之后第二棒的郑俊伟滚地球护航中华队攻占三垒得分大门。 扛下第三棒的林家伟没有错过大好的建功机会，这一棒挥得卖力，球直直打在右外野的全垒打墙上，开局中华队三垒连线率先攻破鸭蛋，取得1-0的领先优势。不过韩国回应来得很快，就在三局上半，柳贤俊获得保送上垒之后，靠着短打推进到二垒，之后金贤中敲出内野安打，让场上形成一三垒有人局面。 这时林尚宇敲出了左外野高飞牺牲打，成功护送队友回家得分。高丽大军1-1将战局扳平。失分之后的中华队先发投手曾家辉来到四局上半明显出现乱流，面对第一位打者崔宪熙投出第一球就是触身球，同一个半局还被郑安熙敲出穿越中间方向的安打贡献一分打点，韩国超前比数来到2-1。 其实这一场比赛，曾家辉主投5局就吃掉那么2分，另外投出3次3振，表现不算太差。奈何自家打线难以施展拳脚，遭到韩国投手群压制，先发投手金泰先交出 3.1局5K 失掉1分表现，后续登板的崔宪熙1局1K没有失分。另外5局下半2出局之后，登板的宋在英更加威风八面， 2.1局狂飙4张国王笑脸，只被敲出1支安打，0失分有效压制。 中华队尽管全场比赛敲出6支安打，比韩国队还多出2支，其中开路先锋刘俊伟单场双安表现最出色，但可惜无法有效串联，留下比较多的残垒。中场中华队是1-3败下阵来，本届首战出师不利。我来体育台综合报道。 台北小巨蛋现场加油声此起彼落，所有观众目光都在第一球场上。台湾球后戴资颖在台北羽球公开赛8强出战印尼对手瓦达尼，小戴挟着2连霸及个人跨季22连胜气势，第一局以21-17抢先拿下。然而或许受到膝伤影响，第二局状态下滑，以16-21让出。决胜的第三局，戴资颖节奏还是不顺，陷入9-16的逆境。尽管在这之后，他重振旗鼓，打出一波7-1
攻势，却终究还是以22-24败下阵来。这是戴资颖生涯最后一次在台北公开赛出战，年底就要退休的他，对支持的球迷满怀感谢。我觉得蛮开心，今天到场的人很多吧，然后在不管在进场还是在比赛的过程，我觉得大家都给我很多的支持鼓励，然后当然还是希望我可以去获得胜利。但我觉得比赛本来就是有输有赢，所以我觉得这是在比赛中的一部分。那很开心可以在场上看到大家。从2009年15岁开始，戴资颖就首次登上台北公开赛舞台，谈起台湾羽球环境在这些年的成长，小戴有感而发。我觉得羽球的观看性嘛，越来越高，然后会主动愿意出去打球的人也越来越多，就是听说现在场地都很难订到吧。也有很多人写讯息跟我说，就是他们都是因为我而开始打球的，或是他们的小孩也都是因为看我打球，所以他们投入去就是加入校队。15年眨眼一晃，不止台湾羽球环境进步，戴资颖也从会外赛止步的青涩小将，成为坐拥台北公开赛史最多的5冠球后。相信在这台北告别战的每一次挥拍，都将在球迷们心中永远留下印象。未来体育台周卫生、陈威化采访报道。美国网球公开赛在 Arthur Ashe 球场进行的第一场女单准决赛，有穿着黑色球衣大会第二种子的 Aryna Sabalenka 面对地主好手 Emma Navarro。 在首盘的比赛， Sabalenka 无论是正手拍还是反手拍打来得心应手，抢得上风，取得两局的领先优势，没有给 Navarro 任何反击的机会，以6-3先下一城。进入第二盘的交锋，生涯首度闯进美网四强的 Navarro 不想让前球后那么好过，硬是从3-5落后的劣势下将比赛带到抢七。不过有大满贯金杯加持，大赛经验丰富的 Sabalenka 还是技高一筹，以7-6再抢下第二盘，取得决赛门票。Sabalenka 是自2018年、2019年的小威之后，第一位连续2年都晋级美网女单冠军战的好手，将挑战自2016年的 Angelique Kerber 之后，首名在同一个年度2项硬地大满贯都封后的球员。You have to control your emotions. You have to focus on yourself and I was like, and there was people supporting for me. I was trying to focus on them, thinking like, come on, there is so many people supporting you. 至于另外一场女单四强赛，世界排名第6的 Jessica Pegula 没有让地主球迷又失望。面对捷克的 Karolina Muchova， 从1-6落后一盘的劣势下，打出一场振奋人心的逆转秀，以6-4、6-2连赶2盘，拍落 Muchova 搭上冠军战列车。这名已经30岁的美国女将，成为自小威以及 Martina Navratilova 之后第3位在30岁以上闯进美网决赛的女单好手。Amazing. It's a childhood dream. It's what I wanted when I was a kid. It would mean the world to me, obviously. I mean, I'm just happy to be in the final, but obviously I come here to want to win the title. 2026世界杯足球亚洲区资格赛第3轮正式开踢， C 组的日本跟中国就对厮杀。实力在亚洲数一数二的蓝武士日本开赛就火力全开，才第12分钟，远藤航就在角球攻防找到空档，头槌破网，首开纪录。上半场日本以2-0领先，来到下半场他们更变本加厉，南野拓实梅开二度，把差距瞬间拉开到4球之多。但这样还不够，日本队不留情面，回归国家队的伊东纯也同样贡献进球，帮助球队中场以7-0大胜血洗中国。赛后中国网友反应激烈，在社群上痛批对自家国手表现显然大失所望，而获胜的日本则依旧保持王者风范，谨慎以对接下来的每一场比赛。最終予選の初戦ということで、僕は前回大会も経験していますし、前回大会は負けスタートからだったので、それがどれほど、今日は立ち上がりから、いいトータル90分通してもいい試合運びをできたんじゃないかなというふうに思います。日本收下首胜，反观另一支亚洲劲旅南韩，却在首战出现爆冷情节。分在 B 组的他们第一场碰上巴勒斯坦，却没想到整场陷入苦战，就连王牌前锋孙兴民摆脱门将后的射门都以撞柱收场。最后世界排名23的南韩遭到排96的巴勒斯坦以0-0逼平，赛后难掩失落。이기지못할때는누구보다아쉽고누구보다괴로운하루가또밤이될것같은데선수는어려운환경속에서최선을다했다고생각을하고그런와중에서도정말찬스도많이만들고
안좋은부분만있었다고생각하지는않는것같아요所幸南韩在防守端并没有崩盘，不至于落到输球一分积分未得的窘境。接下来他们面对同组的伊拉克、约旦等劲敌，得更加绷紧神经才行。